那脉轮的部分呢，我们会从最下面这颗往上讲，下面这颗是我们的第一个脉轮。那这个脉轮呢，我们会叫它海底轮。它的位置呢是在你的胯下之间，正面的话是到胯下之间，后面的话是到尾椎。所以你在盘腿坐的时候，你的海底轮是会跟地面接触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提到脉轮的时候就会想到要打坐要静坐，因为这个地方会接触到地面，所以你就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去跟大地连接。海底轮呢，它主要的命题是生存、求生意志，只要是会危及到性命的，会危及到你的生命安危的这些感受，都会跟海底轮有关。比如说没有钱，你可能要穷死了，要饿死了，你就会非常的不安，感到害怕。你觉得你没有办法在这个社会上，在这个世界上立足的话，它就会牵涉到你海底轮的能量。通常海底轮的能量如果比较匮乏的话，他就会觉得好像这个世界与我为敌我没有办法在这个社会上立足，我没有办法在这里生存，这都会是海底轮能量不足的时候会有的议题。那如果说海底轮的能量过于丰沛的话，它就会开始去刺激别人，去打压别人，情绪的话就会变得很暴躁。那除了这方面以外呢，其实海底轮它也会对应到我们的坐骨神经啊、脚啊、腿啊，就是身体下半部位的一些身体上的状况。通常脉轮匮乏的部分是比较容易被察觉的。那海底轮匮乏，像刚刚提到的，你会觉得自己做什么事情都没有用，你会觉得自己是个没有用的人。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的海底轮不 OK 的话，现在最能够帮助到你的事情就是把你的网络断掉，把你的手机先暂时开成飞行模式，想办法留个5分钟给自己，5分钟就好，然后你找一个你觉得待起来最舒服最舒适的地方，然后不要播音乐，你就留你自己一个人待在那里坐着，然后眼睛闭起来，然后你就呼吸，只要呼吸就好。对，你就观想你自己呼吸，就吸气，吸3秒，吐3秒，然后吸3秒，吐3秒，然后慢慢的变成吸3秒，吐5秒，让你的呼吸均速平稳，这样子就可以帮助到你的海底轮能量运作